猫。小金鱼。第二天早上，小男孩顽皮打闹又闹，顺手把鸡爪子放在窗户上，为了不损坏它，一张鼓掌鼓鼓掌鼓掌。爱钱的猫。这个纯爱钱的猫。是啊，不过它断了条腿，好可惜哦。对啊，真是穷呆子。爱钱的猫。再存两个。最后用一个五元钱。成功。